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倒拐呀，台语安尼写，倒拐呀，蝌蚪的台语就是倒拐呀，倒拐呀就是水鸡，也就是上鸡的幼体，水鸡就是青蛙，马赛公是细卡，也就是蚕蛤蟆，也就是蛤蟆，上鸡就是蟾蜍，也就是癞蛤蟆。看这倒拐呀，也看袂出阿伯会变做水鸡，也就是上鸡。倒拐呀。有的地头讲暗圆啊，暗圆啊。细汉的时阵，上爱去水田，也则是准阿头抓暗圆啊。啊，暗圆啊，像一支大头针，所以有一个外号大头钉。今仔日的台语字“倒拐呀”实在真趣味。